这是德国顶级奔驰汽车内饰改装厂巴博斯，在这里改装内饰就要40万，光真皮改装就要用掉100平方米，相当于20头牛的皮。内部改装，首先云工会拆下车辆的侧板和座椅，带到装饰车间。在这里的内饰改装有20名员工，基本上都是采用纯手工定制升级。这里所有的内饰都是采用麋鹿皮或者鸵鸟皮，升级的内饰有3500种不同的色调可以选择。首先，工人将电动座椅拆开并取下原来的支架，为了提升舒适度，电动座椅的按摩枕、加热垫、调节器等功能都要升级。然后，一名裁缝师将座椅真皮拆分开，制作一个新的模板，将新修剪的真皮重新缝接。缝接新的真皮需要特殊的缝纫脚和针头，有时候一个组件缝接都需要2天左右。当然还有最先进的电脑缝纫机，也可以按你的要求来定制图案、形状等个性化的产品。在皮料仓库，设计师说，一张优质的真皮表面都是非常柔软、透气且纹理自然。当有些皮料遇到有蚊虫叮咬的疤痕，这些部分都不会使用。另外一边，一名工人将干燥2小时的组件喷上2种复合粘合剂，然后将客户定制的皮革使用热风枪粘合到组件上，保证表面不能有气泡和波浪。最后将多余的真皮剪掉，一个全新的升级真皮零件就诞生了。每辆越野改装车内饰都有上百个大大小小的零件需要升级，光再次将它们组装起来，有时候就要花费1周时间。这就是为什么车辆内饰改装费用无深浅。现在机械师将改装后的内饰重新装到车辆内部，新的门板、多功能皮革方向盘，以及奢华的星空车顶。这辆车光这个车顶就要20万元，真是贫穷限制了想象力。经过6个月的时间，将一辆由奔驰 AMG G63 改装后的巴博斯 G800就此诞生。再换上巴博斯自己的标志，进行汽车质量检测。检测过程包装车辆油漆、刹车器、轮胎轮毂、车辆内饰、门把手等所有地方，再将车辆开到测试场地进行耐力测试以及鹅卵石路面进行颠簸测试，没有问题。最后将车开往洗车车间清洗并打磨抛光后，就可以交付给客户了。到此，一辆全新的巴博斯 G800就改装完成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巴博斯改装车的生产过程，谢谢观看。如果你喜欢此类短视频，请给我们留言、关注加点赞。